己的价值。那我们身在台湾啊，台湾在世界上的面积不到1/1000，那人口更是只有4/1000。那我们到底是怎么在世界上立足的呢？那过去上个世代的年轻人用他们苦干实干的精神，打造一番就是台湾的经济奇迹，让台湾变成一个制造业、科技业的宝岛。可是这种就是肯拼就有精神，这种时代已经过去了。那我们这个时代的年轻人要怎么以世界为坐标呢？年轻人是推动整个世代的原动力。对，那年轻人常被嘲笑说，就是有一些莫名的坚持、愚蠢的坚持。但我们可以想象，世界上很多的改变都是来自这些愚蠢的坚持。那我们年轻人就是为了梦想，我们可以不睡觉、不吃饭。年轻的创业家为了成功不睡觉，年轻的工程师为了系统稳定不睡觉，年轻的研究生为了 data 不睡觉。对，那我觉得整个社会里面最辛苦、最拼的就是年轻人，但是我们却常常要被贴上这样的标签。那这样的标签，我觉得大家已经看到已经非常厌烦了。对，那有些人甚至已经麻木了。但就算这样，我们观察到社会的不公，我们还是愿意发声。我们观察到体制上的不义，我们也不曾麻木，甚至愿意为此走上街头，打破它。那我觉得有一句话说的蛮中肯，就在过去的台湾，什么都没有，但有一个机会，你只要肯拼、肯努力，你可以赚到好几桶金。但现在台湾什么都有了，但就好像没有机会。那我身边有很多能力非常强的人，他们对于梦想这样的事情，好像有那么想冲却又不敢冲的伤痛。对，那形成一种梦与闷之间的纠结。但我们虽然闷其实是具有能量的，对，闷跟死是不一样的。闷是一种有动力却没有方向感的状态。那我觉得我们很多人就好像被压在压力锅里的红衣胖，就是等待那个被发现、被释放的机会。那我们要怎么被发现、被释放呢？我们这世代的年轻人有一半的时间是活在21世纪。对，那21世纪的成长，其实就是伴随着网络的成长。我可以说，网络就是喂养我们长大的东西。网络让我们无所不在。对，那以学生的角度来说，我们现在已经可以从网络上得到非常非常可靠的知识来源。我们可以借由 Coursera， 就是得到世界各地顶尖大学、顶尖教授所传授的课程。那可以从 YouTube 学到各式各样包罗万象、包你满意的东西。对，就像我在 YouTube 有上过有机化学，那有机化学是我大一的必修。那在当时就是教授讲话非常的模糊，那我完全听不懂。那在期中、期末考前，我彻夜 K 完一个 YouTuber 他所教的有机化学。那我后来写信也感谢他，因为他让我免于被当的命运。那有专家预测说Google 在20年后，它影响力会超越世界上大部分的小国。那我觉得这样形容，其实我觉得可以形容更贴切，就是我们可以回想一下3月的时候，3月的时候，立法院消失了24天，那台湾还是好好的。但你能想象 Google 消失24天吗？世界找到大乱。OK， 那请问在座有没有人就是有经营部落格，或者是有在写一些社群的东西？对，如果有非常好，你走在时代的尖端。对，那我个人非常喜欢艺术与设计，那这是一个线上设计师的平台。对，那我有时候做一些作品，我就会 PO 上去。那我会得到一些就是很有名的设计师的赞许跟他们的肯定。那这上面是一个波兰设计，下面一个美国的设计师。那有看过叶秉成老师演讲都知道那种感觉，那个虚荣。对，我觉得，我好像很轻松的就被这个世界看见。我跟那些设计师用我作品在对话，而这个载体是来自于网络。那我们要坚持什么样的原则才能被这个世界发现？那我想要引用一句话，它叫文无第一，武无第二。那这句话大家可能在国文课本上看过。那文无第一是什么呢？就是文学造诣达到一个极限的时候，
是没办法分出高低的。像李白不会说他诗写比杜甫好，那李安也不会说他拍的电影史蒂芬史匹柏好看。那第二呢，就像就是两个拳击手在擂台上，一定会分出高下。丛林里一定有猎食者跟猎物之别。那过去台湾是用规模经济在打趴对手，那一步一脚印，创造出台湾的经济奇迹。那过去的企业是大鱼吃小鱼，现在的企业是快鱼吃慢鱼。只要你能精准掌握自己的特色，掌握趋势，你就可以很快被看见。那这其实是一种价值的选择。我不知道台下各位想要选择哪一种。那我觉得年轻人面对竞争的时候，要学会品牌区隔。对，我觉得每个人身上其实都有那么一点点小小不一样。我们应该把这小小不一样，把它发挥到最大化，由内而外去展现自己的价值。对，那在过去跟现在，其实台湾的年轻人都是以世界为坐标。我觉得精神是一样的，但是方法必须要做出改变。那期许各位都可以找到自己的价值，让台湾发光，以世界为坐标，做一个地球级的人才。谢谢大家。我们谢谢袁浩同学带来这么精彩的简报。我们接下来邀请康总经理为袁同学做一些讲评。袁同学，我觉得你讲的是非常正面的，然后很鼓励各位同学们。我个人听你讲的，我觉得你问的问题是正确的问题，但是你的回答我觉得并不是那么清楚啊。就是前一代的我们的长辈，他们成功的就是愿意拼，愿意苦干就行了。现在好像时代改变了，你是介绍就是说网络是改变世界的，可是现在年轻人因为这种情形，市场变的话，要怎么样做？这个问题，我觉得我个人觉得没有表现出很非常清楚的方向在这边啊。我觉得你自己设计的这每一页的动作跟每一页都跟你是非常的配合你讲的，然后很顺，所以这个是很清楚，也有练习很多次然后最后我觉得也是就是跟刚才前面的同学们讲的也是差不多，就是很紧张的时候就很难避免，就是身体摇来摇去，手晃来晃去，这个地方是可以改进的好，谢谢。